课堂提示。在这个故事里，我们将向大家介绍国家安全的确切含义，以及间谍和国家秘密一类的基本概念。目标进入视线，在八号位置。目标已经锁定，视野良好。还能再近点吗？没问题。送他一个美丽的光环。这位病人先生让我想起一个我的中学同学。很文静。不，很爱哭。不错，可以休息一会儿了。大家好，这里是国安第八组，我们的工作就是对付那些间谍。听说过间谍师吗？在你们的想象中，他们是个什么样子呢？是这样吗？哦，挺有风度的是吗？哦，连环杀手的故事，完成暗杀的杀手又被其他的杀手杀掉了，为什么会这样？哦，杀人还得灭口。窃取机密一直是间谍故事的主打戏，间谍总是对秘密感兴趣。好了，我们看一个优美的老场面。这位美丽的少女看上去像是在滑翔伞上欣赏风景，其实她是一名间谍，正利用空中飞行的机会记录下有关敌方军队布防和装备的情报。从第一次世界大战时起，像这样的飞天女谍有过不止一位。下面这个就比较恐怖了。从五六十年代开始，国际上的一些恐怖组织多次制造恐怖事件，对许多国家的国家安全造成威胁。这都是你们在书里和电影电视里看到的吧？不错，有些间谍就是这样做的，但也并不全是这样。比如说这位先生，他是个悠闲的网友吗？不，他正在通过计算机窃取国家机密。全到手了，现在该睡觉了。这位先生既不拿枪，也没杀人放火扔炸弹，但他和前面说到的那些间谍却有一个共同之处，那就是他们的行为都对国家安全构成了危害。知道国家安全的确切含义吗？国家安全是指国家的独立、主权、统一和领土完整不受侵犯，国家的政权、政治制度、经济制度和社会秩序不被破坏，国家的荣誉和利益不受损害。请注意利益这个词，经济利益也是国家利益的一个很重要的内容。我们今天的案子就和国家经济利益有关。现在我们一起进入案情吧。这是一瓶国内科学家研制生产的一种效果很好的新型营养药物，这种药物在国际市场上一直很畅销，这种新药的配方也就很自然地引起了一些人的兴趣。就我们所知，围绕着新药的配方，现在至少有来自三个方面的力量正在以不同的身份明里暗里地加紧活动着。一是欧洲一家制药公司，他们计划出重金购买它的生产配方，已经和我们的厂方谈过多次，这是一种正常的商业谈判，没什么特别要说的。第二方面的力量是东亚某国派出的商业间谍，他们不想通过正常的竞争手段购得配方，而是在下面大做手脚。第三方面就是这位代号病人的先生，他来自另外一个国家的间谍机构。病人先生基本情况如下：护照名林长水，男，本名不详，曾用名彼得西阿农斯迪达，职业间谍，曾在东南亚某国窃取军事情报，后受雇于微笑先生的间谍机构，在东南亚金融危机中从事经济间谍活动。这次他将以外商的身份和药厂洽谈合资项目，不过看上去他好像并不着急。
现在好戏开场了。我是新入住的房客，不要让人来打扫我的房间了，我要休息几天，谢谢。病人先生要休息一下，那么我们先到药厂周围去看一看。如果先生们认为中国的东西就该廉价出售，那就错了。我不是这个意思，我只是在想，我该如何说服我的股东们愿意拿出这笔钱。要知道，这可不是一个小数目。但比起您出资研制来，可要少得多，这您很清楚。我有些口渴。这水不错。这样的商业谈判不是我们要做的事情。在药厂的门口，那伙东亚某国的商业间谍正在忙着。这就是最后的报价了吗？我想这是我们对贵公司所能做出的最大的优惠。咱们可以这样谈呢、这些白种人真是天真可笑。他们使用的是一种中距离窃听装置，优点是不会把话筒放到被窃听者的近处，缺点是他们也得在一定距离内才能听到。他们的任务是随时掌握外商报出的底价，好让他们的老板用合适的价格从外商的手里抢走这个生意。对于这个报价，我们希望您能再考虑一下。我们说过的每一句话都是经过深思熟虑。讨价还价。窃听行为已经违反了我们的法律，但为什么不马上抓住他们？因为还不到时候。真聪明。不过可以警告他们一下，让他们不要太放肆。那就听段轻音乐。真可恶，我们被注意了，快离开这里。马上找到这个厂长家的电话号码，我要单独和他谈谈。